欢迎大家收看北马搞怪团的爬爬照，嘿嘿！如果您是特别喜爱农村生活的话，那你们更不可以错过我们这一集的爬爬照哦。对了，这一集我们北马搞怪团会为你们介绍的是在泰国的华欣的 Swiss Sheep Farm 瑞士绵羊牧场。这个瑞士绵羊牧场是坐落在七沿的高速大道旁，这里也非常靠近 Santorini Park。这个瑞士绵羊牧场距离曼谷大约需要2个小时的车程。这里的建设让人家感到好像自己来到西欧的国家，可以和可爱的绵羊来个近距离的接触哦。如果来到泰国的华欣，又没有参观瑞士绵羊牧场的话，真的很吃亏哦。没关系，下一次来泰国曼谷游玩的时候，就别再忘记来这个美丽绵羊牧场啦。谢谢大家收看北马搞怪团的爬爬照，拜拜。